Hello， 大家好，好听的音乐又来了。最近瓜太多，小编吃的有点饱，不如带大家听好听的音乐解解腻。大风吹最近可是火啊，越吹越火，火到什么地步了呢？大概就是哪位歌手唱这首歌吧，哪位歌手爆火。这不，原唱和刘惜君共同演唱了这首歌，让刘惜君又火了一次。网友大呼：赶紧别唱了，这首歌太上头了。沖洗風中唏噓，當初的你彷彿是天注定，就讓這大風吹，大風吹，一直吹，漆黑中洗去眼眸裏那淚水，就讓那往事消失風裏，當初的你曾記得我的那個誰。也有不少網友質疑這首歌有抄襲的痕跡，但已經阻擋不了大眾的喜歡。風吹得起勁浪月也要被帶引，泛起一片迷夢塵埃吧，掠走一切美夢大人，帶去那風音，帶去我的愛只是獨留下。王小伟也忍不住翻唱了，清脆的粤语一出，直接封神。谁也没想到，这首破80亿的网红歌曲，竟然被王小伟唱出与众不同的感觉，单曲循环的节奏啊！就讓這大風吹，得風吹，一直吹，吹進我心裏那段痛，那段悲，讓暴雨穿死風中唏噓，當初的你，彷彿是天注定。小伙伴們，有好聽的音樂一定要在下方留言。今天的分享就到這裡，我們下期不見不散。